李清凌，救我！处理干净。是。你去哪儿？你都没有听见叫声吗？ 许是喜神的声音吧？是罗网医，我得出去看看。既然你我大婚，你不许走。我一定要出去看看。你去哪儿？即便是你今日娶了我，你心里还是没有一点我吗？我苦苦痴恋你多年，时时的为你着想，你是怎么对我的？盐城的时候，日日和他在一起。 到了长安又把他迎回府上，这些我都可以不说。今日你连合卺酒都没有喝，你却要丢下我离去，你是在当着所有人的面羞辱我吗？是我今生负了，对不起。李清凌。 飞升前，同和你们所有皇子，你以为他为什么没有对你下手？我安排在你府里的内应，除了监视龙傲衣的行为，还要日日检查你的吃食。他倒掉的毒汤，可不止这一碗。你要走可以，喝了这一杯。馨儿，你要干什么？ 茶里有毒，喝了你走，不喝就留下。你太恶毒了！啊，清凉！从此以后，我李清凉和杜小仙情义三千。 两不相欠。李清凌，小姐，来人呐，保护太子。 妇女企图谋害太子，进屋外，拿下他们！拿下！谁敢？